看这是神田川的外面，是不是非常的美？而且啊，这沿路上真的很惨，这边花开成这样呢，基本上都没有游客。那他在东松园下车走两分钟就到了，实在太厉害了。小板发现一个新的赏樱景点啊，它叫做鹦鹉清水公园。那其实小板之前也没有来过这个地方，我也是第一次听到。但鹦鹉清水公园还真的很厉害，来旁边樱花真的长得超好的。然后夏天的时候呢，可以带小孩子这边呢来清水，就是来玩玩水这样。在东京，它其实非常方便，它就在 JR 的王子站。JR 或者是这个东京的地铁南北线的王子站下车走路连一分钟都不用，就可以来到这个鹦鹉清水公园。看，他还获得日本都市公园一百选哦，是全日本的都市公园的一百选。其实真的很美，真的很漂亮哦。小孩玩得多疯狂。多棒！这个 JR 站口出来呢，就可以看到这个登山的单轨电车。那它是免费，所以呢，再来排队呢都可以坐上去，免费。它比较像是一个电梯的概念。其实距离蛮短的，但呢，如果行动不方便啊，或是不想爬山的人呢，基本上有这个单轨电车。老板又爬了。到飞鸟山上，这是王子的飞鸟山。所以王子站呢出来之后呢，就有两个至少可以赏樱的地方，因为刚才是那个鹦鹉的清水公园，然后另外呢马上就可以接着这个飞鸟山。那飞鸟山呢赏樱的特色是，飞鸟山上面的樱花呢都是超过200年以上的樱花树哦，因为它是在幕府时代呢，将军就已经种下去，让这个大家来赏花，所以呢平均呢都超过200年。因为有朋友呢。在日本这边住，一个70岁老奶奶的家里面借住。那老奶奶说呢，她小时候呢就看过这些樱花树，所以无论如何呢，樱花树都超过70年，好吗？但确定的他们是200多年的，所以，这也是一个很好的赏樱花的场所。上海最喜欢这种粉红跟绿色相间的地方，我觉得实在是太棒了。而且呢，现在樱花呢到了一个时间之后，它开始要掉花叶，就是樱垂雪。日本人呢就开始在这边野餐，看到没有？大家都好希望那个樱花叶那个掉在他们这个酒杯里面呢，就有这个效果很棒。就是他们赏樱花的方式，然后在樱花树下呢就开始办了做这种 party。 那我们讲他们是真喝，而是认真的在喝，他们是真喝认真的在喝。为什么？因为走过去的时候呢，那个酒的那个香味，酒那个臭味呢非常的浓，所以你不要以为我这样走下来呢看起来很浪漫，闻起来很浪漫，没有，喷起来酒臭味很重，好吧？所以他们是真喝，包起来喝，但真的好漂亮。下次吗？花姐说，不要说，这个都是占地板，看到没有？就拍一个人，把那个防水布铺了，就占地板。那这个占了超大一片，那看，把两个人也可以坐在这边，快点野餐。所以，那个我们下次呢，遇到这个樱花节呢，我就要这样搞。小伙伴要来搭乘有这个樱花，有这个樱花电车之称的光川线。算夏天的时候呢，小伙伴搭过一次光川线，那时候我已经觉得非常漂亮，沿路的景致呢非常的优雅。那现在呢，樱花开了，
那我要来再搭一次荒川线，看沿路上呢是不是真的有足够多的樱花，而它号称呢樱花铁路。荒川线，啊，相反现在在往返，就起来了。好，我上车喽。记得小伙伴这个去年夏天来的荒川乐园地站前吗？现在是充满了樱花，所以呢，荒川线呢号称樱花铁路最好的。小伙伴到了拇指鬼神神社，拇指鬼神站前，那这是荒川线的其中一个站。那大孩子呢，上次呢我来荒川线的时候呢，就差这个景点没有看到，非常的可惜。所以呢，我这次呢又搭了一次荒川线。那第一个呢，我要体验荒川线到底是不是樱花铁路或者樱花电车。第二个呢，我就是要这个把拇指鬼神呢给补齐。我先讲一下好了，这个基本上呢，荒川线呢，我觉得它不应该叫做樱花电车，因为它这个铁路的沿线呢，周边并没有很多樱花，但它某几站呢有樱花，比如说就是荒川游园站前，好，旁边的公园呢有樱花。那可能飞鸟山车子开过去的时候可以看到飞鸟山的樱花，那另外的话还会经过一个桥，那桥旁边有种满就是一些樱花树，但就这几个地方有樱花，其他地方都没有。所以如果你期待要坐荒川线呢，可以从头到尾看到很多很多的樱花呢，基本上没有办法。所以我觉得它不应该叫樱花铁路，但它还是小老板心目中一个非常优雅非常值得一坐的这个路面电车。好，那我还是非常喜欢它，只是我觉得它没有办法叫做樱花电车，好吧？我觉得不可以。好，在这边要纠正一下，也纠正我之前的错误，它不能叫做樱花电车。好，我现在攻略拇指鬼神。上面少了一撇，那代表呢那个鬼没有脚，所以呢它就不是鬼，所以它就变成了一个那个神，它叫做鬼子母神。我现在真的超担心晚上要下雨，因为昨天也是这样，白天天气好到不行，天空超蓝，阳光超大，但一到下午呢就变阴天，然后晚上下雨下超级大，我真的全身，我也拍那个樱花，我真的全身都淋湿，而且又超级冷。我好希望今天不要再下雨了，拜托，好吧，让我好好的拍完。300，跟那个之前一样。那我这次从侧门进去，之前要从正门，要到另外一边。是真的蛮厉害的，而且这边呢。这边不只可以看樱花，还可以看它那个古亭园那个造景。那打上灯光之后呢，跟没有打上灯光完全不一样。难怪这个东京人呢都喜欢来六园看夜樱，其实味道真的很对，对。还有刚才那颗樱花，我真的觉得很厉害。临走前呢，我们再看一次那个樱花呢，真的，它虽然就它其实不止一颗啦，它在湖的另外一边还有，可是这个樱花真的好厉害，这个樱花。